今天最值得看的 AI 股票，不是英伟达，也不是谷歌，而是一家听起来有点老派的服务器公司 HPE。这个反差很有意思。过去2年，市场一聊 AI 基建，第一反应就是 GPU， 第二反应还是 GPU， 最后绕一圈还是回到英伟达。但是6月2日，美股里最炸的不是英伟达，而是 Hewlett Packard Enterprise。HPE 股价一度暴涨接近 28%。这不是那种小盘股被情绪资金拉一下，而是一家传统企业级基础设施公司突然被市场当成 AI 主线重新定价。所以今天我们不讨论要不要追 HPE， 这不是投资建议。我们真正要猜的是一个更重要的问题：如果 AI 基建的下一阶段不只是买 GPU， 而是把服务器、网络、内存、企业、IT 系统全部重做一遍，那谁在真正拿到定价权？先把新闻事实摆清楚。HPE 刚发布的是2026财年第2财季，也就是截至2026年4月30日的季度。这个季度公司总收入 106.78 亿美元，同比增长 40%， 环比增长 14.8%。非 GAAP 每股收益 0.79 美元，高于公司此前给出的 0.51 到 0.55 美元区间经营，现金流14亿美元，自由现金流9亿美元。这些数字已经不错，但真正让市场兴奋的不是总收入，而是分布结构。HPE 的 Cloud AI 收入是77亿美元，同比增长 22.9%， 里面的 Server 也就是服务器收入55亿美元，同比增长 32.7%。更关键的是，这个分布的经营利润率从去年同期的 6.6% 提升到了 12.4%。你听到这里可能会觉得，这不就是 AI 服务器需求强吗？但如果只这么理解，就太浅了。因为 HPE 这次最有信息量的地方，是它证明了一件事： AI 基建链条里，有些公司不只是出货变多了，他们还开始能把更高的成本传导给客户。路透社引用了 Morgan Stanley 分析师的观点，说这次最大的 takeaway 是 HPE 正在受益于和 Dell 类似的定价动态，客户正在吸收明显更高的服务器价格，而且还没有看到太多需求被打坏的迹象。这句话比收入增长重要得多。为什么？因为过去很多人担心 AI 服务器公司只是搬箱子， GPU 贵，内存贵，零部件贵，客户要求高，供应链紧张，最后服务器厂商可能收入很好看，但利润不一定好看。换句话说，大家以为他们只是 AI 淘金潮里的物流公司，真正赚钱的是芯片公司。但 HPE 这份财报给出的信号是，至少在当前阶段，客户并没有因为价格变高就明显退缩。企业要部署 AI， 要更新服务器，要买高内存配置，要把数据中心网络升级，他们可能会抱怨贵，但最后还是买。这就是定价权。AI 投资里最容易被忽略的不是谁最酷，而是谁能把成本转嫁出去。如果上游涨价，下游不买，那中间商就被夹死；如果上游涨价，下游照样买，那中间商就变成了收费站。HPE 今天最核心的变化，就是市场突然发现，它可能不是一个被成本挤压的硬件中间商，而是一个站在企业 AI 改造入口上的收费站。第二条线是网络。如果说服务器收入增长是大家预期里的 AI 受益，那么 HPE 的 networking 数据才是这次财报里最容易被散户低估的部分。第2财季 HPE 的 networking revenue 是27亿美元，同比增长 148.2%。这个增长里面当然有 Juniper 并表的影响，所以不能简单把它理解成自然增长突然翻倍。但市场真正关注的是 AI 数据中心不是一堆 GPU 插在一起就完事了，它还需要高速网络，需要路由，需要交换，需要安全，需要把服务器、存储、数据和模型训练或者推理工作负载连接起来。更细一点看 ，Data Center Networking 收入 3.2 亿美元，同比增长 233.3%；Security 收入 2.73 亿美元，同比增长 155.1%；Routing 收入 7.75 亿美元，而去年同期只有100万美元。这组数字背后有一个产业逻辑：当 AI 从实验室走向企业生产环境，它对网络的要求会明显上升。聊天机器人时代，大家看到的是模型；企业部署时代，真正麻烦的是数据在哪里，权限怎么管，延迟怎么控制，跨部门系统怎么接，推理工作负载怎么稳定运行。你不能只买 GPU， 还要让这些 GPU 和服务器在一个可管理、可扩展、可安全审计的网络里工作。这也是为什么今天这个题不应该只是 HPE 暴涨，更准确的说法是 AI 基建交易正在从 GPU 交易扩散成整套企业基础设施交易。这对投资者的意义很大。过去2年 AI 主线最简单的表达是谁卖 GPU 谁受益，然后进一步扩展到谁做 HBM， 谁做先进封装，谁做 ASIC， 谁做电力和数据中心。但现在我们开始看到另一层，谁能把 AI 变成企业客户可以购买、部署、维护、扩展的一整套系统，谁就可能被重新估值。这也是为什么 HPE 的故事会和 Dell、Supermicro、思科、Juniper、Marvell、Micron 这些名字连在一起。他们不是在讲同一个产品，但都在回答同一个问题。当 AI 支出从云巨头的疯狂 CapEx 开始进入企业 IT 预算，谁能把这笔钱接住？第3条线是指引。HPE 不只是说这个季度不错，路透社报道，公司把2026财年收入增长预期从原来的 17% 到 22%， 上调到 29% 到 33%。
Networking 的增长预期也从68%到73%上调到72%到75%。市场喜欢这种东西，因为它不是单季惊喜，而是管理层告诉你这个需求不是一阵风。更有意思的是，路透社提到 HPE 这次让市场相信它可能比原计划提前2年达到长期财务目标。至少12家券商上调了 HPE 的目标价 ，LSEG 汇总的中位目标价从财报前的26.50美元升到66美元。这就进入到估值层面了。如果一家传统服务器公司只是短期多卖了一些机器，市场不会给它太多估值提升，因为硬件周期一过，收入和利润都可能回落。但如果市场开始相信它在 AI 企业基础设施里有更长期的位置，它的估值逻辑就会变化。这也是今天 HPE 暴涨的本质，不是大家突然爱上老牌服务器公司，而是市场在重新评估它是不是 AI 基建支出的第二层受益者。第一层是 GPU 和加速芯片，第二层是服务器、网络、内存、存储、电力、冷却、系统集成，第三层才是软件和应用。能不能把这些基础设施变成真实收入？现在的市场状态是，第一层已经被充分定价，甚至很多时候已经非常拥挤，第二层还在被不断发现。HPE 这份财报就是第二层重估的一个明显信号，但这里也有谨慎派逻辑。第一， HPE 的 networking 增速非常高，但里面有并购整合影响， Juniper 带来的规模和产品组合变化不能完全当成有机增长。投资者后面要看的是整合之后利润率能不能维持，交叉销售是不是真的发生，而不是只看一个并表后的高增长数字。第二， AI 服务器的定价权可能不是永久的，如果未来 GPU、内存、网络、设备供给缓解，客户议价能力回来，服务器厂商能不能继续维持利润率是一个问题。第三， AI Capex 本身还是周期性的，今天 Big Tech 和企业都在说要继续投入，但如果未来模型应用收入兑现不够快，或者宏观利率压力重新上来，资本开支很可能被重新审查。到那个时候，最先被市场质疑的往往就是涨得最猛的硬件链条。第四， HPE 暴涨之后，短期预期已经明显被抬高。路透社报道中提到 ，HPE 股价今年截至前一交易日已经接近翻倍，6月2日再大幅跳涨，也就是说，这不是一个没人看的冷门资产，它已经进入了市场聚光灯。所以散户最容易犯的错误是把产业逻辑变强，直接等同于股价马上安全。这两件事不是一回事。产业逻辑可以继续变强，但股价如果提前反应太多，短期波动一样会非常大。相反，如果你只因为一天涨幅觉得它太贵，也可能错过一个更大的结构变化。真正要看的不是今天的 K 线，而是这次财报暴露出的那条线索。AI 基建的钱正在流向哪些不是最性感，但最接近企业落地的环节。我觉得今天这一期最重要的观察，不是 HPE 该不该买，而是 AI 交易正在发生一个微妙转向。去年大家问的是谁有最强芯片，今年大家开始问谁能把芯片变成可交付的系统。再往后，如果企业 AI agent 真正普及，问题会变成谁能把算力、网络、数据、安全、工作流全部打包成企业愿意长期付费的基础设施。HPE 这份财报给市场的答案是，老牌企业 IT 公司并没有被 AI 淘汰，反而可能因为企业 AI 落地，重新站回核心位置。这就是它最反直觉的地方。AI 看起来像是在摧毁传统 IT， 但当 AI 真的进入企业，它反而需要大量传统 IT 能力来落地。服务器、网络、安全、存储、运维、客户关系，这些听起来不够性感的东西，可能正是 AI 从演示走向生产环境的门票。接下来我会盯3件事：第一 ，Dell、HPE、Supermicro 这类服务器公司的 AI backlog 和利润率能不能连续几个季度验证客户愿意吸收更高价格。第二 ，Networking 这条线能不能继续被市场重估 ？AI 数据中心不是只看 GPU 数量，网络延迟、带宽、可靠性和安全会越来越重要。第三，内存和高端服务器配置的价格压力。如果 HBM、DRAM 高容量内存继续紧张，那 Micron、SK、Hynix、Samsung 这些上游和 HPE、Dell 这些整机厂之间的利润分配，会决定下一阶段谁更占便宜。最后留一个问题：如果 AI 投资的第一阶段是买英伟达，第二阶段是买数据中心，那第三阶段会不会是买那些把 AI 真正装进企业工作流里的基础设施公司？你觉得 HPE 这次暴涨是 AI 基建链的又一次情绪补涨，还是市场终于开始重估企业 AI 落地的第二层受益者？欢迎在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